你是否会经常问自己，到底他有多爱我呢？电影《从你的全世界路过》里，妖姬说过，当你全力以赴，打算对一个人好的时候，你就会变成了傻子、聋子。是的，一个女孩子一旦陷入爱情，就会变成傻子、聋子，每天患得患失。那到底怎么样判断他有多爱你呢？可以来听听这一份男人爱你程度对照指南。第一集，他总是主动的那一方，微信上主动找你聊天，晚上睡觉前主动给你打电话，微博上看到好吃的好玩的也会马上主动艾特你。他愿意主动来找你，是爱你的第一阶段。因为这种主动一般不知道能维持多久，主动一段时间就不再主动了，大多数是对你没有新鲜感了。如果能一直主动下去，说明真的是爱你。有一句话说得很对，主动的那一方往往是吃亏的那一方。他愿意主动，愿意吃亏，这还不是爱你吗？第二期，你有什么新动态，他都会第一时间注意到。因为爱你，所以更不想错过你的每一个心情。他会把你的消息置顶，让自己能第一时间看到你的信息。会时不时地刷朋友圈，不想错过第一个给你点赞评论的机会。你的微博也是他的特别关注，他想变成你的第一个安慰你的人，第一个关心你的人，第一个陪在你身边的人。他想第一个陪你看你喜欢的电影，他想第一个带你去你喜欢的乐园，他想是你生命里所有的第一个，所以才会一直关注你。要记住，爱你的人不会错过你的每一次喜怒哀乐。第三季，不仅记得你喜欢什么，还会记得你讨厌什么。记住你喜欢什么的人不难得，记住你讨厌什么的人才是真的爱你。他知道你无辣不欢，知道你最爱的美食 list 的前三位是火锅、撸串还有干锅。但是更难得的是，他每次点菜也总能完美的避开你讨厌吃的。比如你不喜欢吃香菜，他会每次都能记得让服务员不加香菜。比如你海鲜过敏，他会带你一起出去见朋友，在吃海鲜大餐时特意帮你点几个没有海鲜的菜。比如你讨厌哪个明星，看电视看到他的时候，他会跟你一起吐槽两句。喜欢什么其实很容易看出来，但是讨厌什么是需要在慢慢的相处里去发现的。
他愿意用多少耐心去发现什么是你讨厌的，他就有多爱你。第四集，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没有变成话痨。别人都以为他是个闷骚的人，但是只有你知道，他在你面前简直是个话痨。很多话题想要跟你说，但都是一些细碎的小事，比如他中午吃的什么菜可难吃了，比如今天哪个同事说了一句让他生气的话，比如他妈妈买了一件他觉得很不好看的裙子。有很多丢人的小细节小心思，也一定要拉着你听完。比如趁没人的时候他在地上捡到一块钱，甚至连上厕所没带纸这种丢人的事情，他也要拉着你跟你说个半天。他呀，就是什么事儿都想跟你分享，什么话都想跟你说，因为他想要跟你分享他的生活，他在用倾诉的方式邀请你进入他的生活。第五集，舍得为你花钱。他从不对你吝啬，不会去淘宝上买9.9块的口红给你，也从来不会要求你为了省钱买地摊上20元就能买到的香水，更不会在你生日的时候买高仿的包包送给你。一个男人无论对你多细心，但是不舍得为你花钱，那真的不够爱你。真正爱你的人是舍得为你花钱的。口红、香水、包包，其实你都有能力买得起，但是他还是会想要买给你。其实你要的也只是他这份心而已，不需要他真的花那么多钱去买。贵重的不是他送你的东西多少钱，最贵重的是他的心意。你在他心里值多少钱，他就会为你花多少钱。因为他爱你，他会竭尽全力把所有好的东西都给你。也因为他爱你，他愿意为了你去奋斗，去努力，去赚钱。第六计，不论恋爱多久，过马路还是会牵着你的手。为什么越到最后越是这种小事呢？其实恋爱到了这个阶段，如果真的爱你，剩下的全部都是暖心的小事。随着恋爱的时间久了，很多感觉就会淡下来，可能没有以前的激情，也可能没有以前刚谈恋爱时的新鲜，但是有一样，那就是他对你的细心一直没变，那就是很爱很爱你了。过马路会牵着你的手，睡觉的时候还是会搂着你，冬天的时候还是会习惯性的用他的脚来暖你的脚。这些都说明他已经习惯你了，你已经变成了他生活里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男人爱不爱你，
看走路姿势就知道。某天和好友逛街时，好友突然用手肘撞了一下我的手臂，在我耳边悄悄地说，你有没有发现那对走路都要隔2米远的情侣和那对步履一致搂搂抱抱的情侣看着反差特别大。我猜走路都要隔2米的情侣大概是在闹矛盾吧。听他这么一说，我倒觉得蛮有意思，观察了下身边人，发现还真如他所说的那样。突然想起网上的一句话，感情好不好，恩不恩爱，两个人走几步路就知道了。才发现其实从情侣走路的姿势真的可以窥探彼此间感情的浓度。一，热烈腻歪期，他搂着你的腰走。上次小磊邀我和另一个好友一起逛街，结果没想到他男友跟着来了。他男友一手搂着他腰，一手插口袋，迎面走来。好友说，这果然是热恋期啊，腻歪，连逛个街都要跟着。碰面后，小磊带着歉意说，哎呀，不好意思了，我本来是想一个人来的，但是他非要跟着，所以就……说完朝着他男友甜蜜地笑了笑，他男友也是一脸宠溺地给他一个灿烂的微笑回应他。我干咳了两声，开玩笑说，这哪是道歉啊，这分明是来秀恩爱的好吗？然后整个下午逛街下来，我发现小雷男友的手就没有离开过小磊的腰，走到哪儿搂到哪儿，只是可怜了我这个单身狗被喂了一下午狗粮。不得不说，热恋期的情侣真的是很羡煞旁人呢。想来也只有热恋期彼此都非常热爱对方时，才会愿意在人前搂着腰走。毕竟这个时期的情侣都恨不得时刻挂在对方身上，永远不要分开。二，矛盾爆发期，你们一前一后走。每天下班回家路上，经常会看到许多情侣在争吵之后怄气僵持着，彼此像隔着一条河，你不愿过来找我，我也不愿意接近你。就像读者小米最近跟我倾诉的，她说她最近经常和男友闹矛盾，因为鞋子摆放问题都能够引发争吵，每次吵完架彼此都特别强硬不肯低头，然后就一直僵持着，很累。小米还说，现在出门走到哪儿，男友永远是走在前头，他像跟屁虫一样跟着，有时候真的很想分手。可是有时候鞋带掉了，低头系个鞋带，在抬头时发现他就在前边等着，又心软，心想至少他还会等我。其实感情有矛盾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不懂解决矛盾。只能说小米和她男友以及所有走路一前一后隔着两米远的情侣，若是都能学会理解对方，多些包容，彼此都宽容忍让些，也许感情会更加和谐。有时候低个头并不代表就是错，而是明白这段感情一路走来不容易，彼此都需要多担待多包容，让让对方也是一种爱的表现。若爱，就请和对方和解吧，等一等他，或者走快点跟上他，或许你们彼此都在等对方的拥抱。三，感情稳定期，他牵着你的手走。如果说搂着腰是热恋期里的腻歪，那么手牵手就是感情走向稳定的标志。朋友麦子和老陈在走过了3年的异地恋，经历多次矛盾和争吵之后，感情终于迎来了稳定期。如今的麦子无论走到哪儿，只要老陈在，永远都是手牵手。我记得以前他俩异地恋时，总是会因为生活中的小事吵吵闹闹，麦子偶尔也会生气发火不理老陈，导致老陈这个直男只能找我这个中间人调解。麦子偶尔也会想掐死老陈的冲动，
老陈有时也会觉得麦子太霸道，无理取闹，感觉日子过不下去。但欣慰的是，俩人无论怎么吵闹，谁都没有想过要离开谁。可能每一对情侣都一样吧，在相处过程中，想必再恩爱的夫妻，一生中都有100次想离婚，50次想掐死对方的冲动。但感情难能可贵的地方就是彼此理解和珍惜。毕竟搂腰一时容易，难的是牵手一辈子。真心希望这世界的每一对情侣都能走过热恋期、矛盾期，迎来稳定的感情，最后成为那些牵手有说有笑、羡煞所有人的老爷爷、老奶奶。四，你以为危险期，他抛下你自个儿走。上周六晚上9点多，可儿电话让我去接他，说他在某某个地方的路边。对此我都习以为常了，因为这不是他第一次无故被男友丢在路边了。可儿男友每次和可儿吵架，无论哪种场合，无论可儿难过哭泣，他总能抛下可儿掉头就走。而这一次两人逛街回家路上，可儿因为多说了两句话，他男友觉得他太烦，就直接赶他下车，丢他在路边扬长而去。其实当一个人可以不顾你的感受抛下你自个儿走时，说明你们的感情已经到了逆位危险期。这种情况下的感情脆弱不堪，或许再爆发一次争吵，你们就会分道扬镳。可话说回来，一个人若是真心爱你，是无法狠心丢下你不管的。能够丢下你直接走，只能说你对他而言，他已经不是非你不可，失去或拥有都无所谓了。最后想告诉所有的情侣，维护一段感情很难，结束真的很容易。如果爱，就请彼此多担待，多包容理解。相爱不易，能搂着走是在乎，能牵手是荣幸，能等你是不想你一个人。所以如果哪天你要丢下我，那就请你不要再回来了。毕竟我不想谈一场随时都可能被抛弃的爱情。如果真心爱我，就请牵着我的手一辈子不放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